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2月初5公视台语台一报新闻。咱赶紧来关心上要紧的几项新闻事件。因为武汉的肺炎，包含南京城、佮有东南地界的福州市、东北的哈尔滨，中国目前已经有27个都市宣布封城。日本游览船因为载着武汉肺炎的患者，但船顶的旅客有10个已经诊断确定嘛致病。公元2024年，就是台南开城400周年。台南市政府早起公布初步调查宜兰人所建设的热兰遮城的结果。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武汉的肺炎一直在传，包含南京城，佮有东南地界的福州市、东北省份的哈尔滨这大都市，拢已经宣布封城。调伫咧中国国内的台湾人嘛愈来愈多，是讲当时咱要按武汉再第2批的国民倒转来。陆委会讲，一来中国的检验甲防疫都要搁加强；二来辛苦病痛老人囡仔爱承载；搁有就是咱甲人隔开观察的场所嘛都要搁款。这3项原则若好势，才会搁再增加飞行机帮载人倒转来。为着管控武汉肺炎的疫情，中国大兴实施武汉封城，但是疫情还阁继续在传。附近的市区陆续对咧实施，但是煞嘛挡袂牢感染的人数一直在升悬。南京、福州、哈尔滨、宁波等等的城市，为着加强区域疫情的管控，嘛宣布实施封闭式的管理。凌晨才宣布封城了，已经半封城了。就是每一个像我们到农村区，每一个大队、每一个社区，他们会组织来拦路啊，来控管。应该有1-2万人吧。我们开工日期也在往后推迟。中国确诊的病例目前已经超过2万人，死亡人数达到500例。山东临沂市阁提出9项防疫措施，若要出入庄仔头、甲社区等等，拢爱量体温、系数停班，要求市民爱严格遵守。不过嘛，因为中国封城，留伫当地台湾人变多。初3暗时，头一台专机甲留伫武汉的247位台湾民众送转来。湖北省台办阁发出信息，已经赶紧咧安排煞后转来台湾的班机。阁有800多位台湾民众希望会当赶紧转来，阁讲初5要送转来第2批。不过，陆委会强调，今仔日甲明仔载2天拢无加班机。我们的飞机取消了，他说不是我们大陆的问题，是台湾当局拒绝你们回台湾。我当时听到的时候，整个人有点崩溃。所有的接访的任务都要以人员健康安全第一。防疫第一为目标，上述的3原则必须得到满足，不能便宜行事。今明2天不会再有加班机返台。因为头一批转来台湾的民众出现头一个确诊病例，陆委会提出处理的3原则应用，包括甲对方协调要安怎强化防疫甲检疫的工作，优先旅客的名单必须爱甲台湾参详，而且意见爱共款，而且加上隔离场所有限，阁爱隔离14天，爱有充足的准备，才会当确保转来台湾的人拢会当互好好照顾。另外，伫中国确诊的3个台湾民众，敢会接转来台湾治疗？陆委会指出，需要由疫情指挥中心来直接。记者综合报道。咱国按武汉再倒转来的台湾人内底，有一个已经确定拄着这款病症。中央流行疫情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部长昨暗8点嘛，因为这件代志讲到喉更甜。伊讲知影又搁增加一个患者难免是会累积，不过这也是咱甲国民尽量要带转来上界主要的原因。因为踮伫咧医疗的条件无通好的环境，惊的是会看过了较袂完全。大家都觉得在第一个时间听到，当然都很沮丧。好，那不过这也是我们带他们回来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避免有一些病人留在武汉，在比较不好的医疗环境里面，那有很可能会丧失了宝贵的性命。伫4号晚8点公布武汉包机返台大伤，有1名发烧者确诊是武汉肺炎，也是台湾第11例。陈时中虽然心情无好，也毋过伊讲换一个角度想，甲因接待可能会让救人一命。好，那今天大家另外关心一个议题是另外是，讲到一半强要考赛，只好先甲麦克交互执行官周志豪摕卫生纸切目屎。好佳在这位大伤烧已经退啊。另外2位入境时阵有呼吸症头的大伤，体检了是阴性，目前隔离观察。好消息是，台湾的前10例确诊病例有1名患者2遍体检拢阴性，上紧伫1礼拜内就当出院。因为佫增加一个确诊病例，防疫也佫升级。
外交部宣布，咱国会扩大入境的管制。从2月7日开始，过去14日内曾经入境或居住于中国大陆的一般外籍人士，将禁止入境我国。这个包含享有免签证待遇、落地签证及电子签证待遇，以及持有有效签证的外籍人士。另外，有特殊的原因需要访问台湾的外籍人士，那14天内北去过中国或者是住伫中国，只要传好相关文件，永远会当受理。因果若是去过1级或者是2级流行区域的，是拢无接受伊的签证。外商、留学生也个外籍配偶来台湾，应该自主管理2礼拜。原本有台商讲，所来也有第2批台商要转来。刘委会讲，目前甲中国并无讨论，也无立即找过第2批台商转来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日本约克哈马的港口，目前有停一只游览船，或者船叫公主号。因为这只船进前带人客出港旅行的时，有去载到一个武汉肺炎的患者。当船一个瓦汉，医护人员就去咧船顶予以检查，结果含迄个患者捌接触过的旅客，有10个已经诊断确定。因为这件代志，日本现时武汉肺炎的病例嘛做一个跳起来到33个人。游轮停伫约克哈马港口外口，日本海上保安厅的船接到医护人员来往船石公主号游輪進行武漢肺炎的病毒檢驗。乗員乗客の方々の健康の状態等には十分配慮し、それを最優先にしつつ、また感染の拡大防止に向けて万全の対策を講じていきたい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ております。日本媒体报道，这只游轮将月底捌载过一名有驾驶镜头的80多岁香港旅客。这名游客落船了后，检出了有感染到武汉肺炎，所以这只游轮伫这个月3号到日本约克哈马了后，就停伫外海，包括船员20名台湾游客，才3700多人落予隔离，和日本医护人员进行检验。检查到4号暗时，已经完成了9成乘客甲船员的检验，其中有273人因为发烧，近距离接触过香港游客，检了后，为已经验出结果的31个人内底，确定了部分病人感染到肺炎。発熱などの症状が見られる人や、その濃厚接触者にウイルス検査を実施した結果、10人がウイルスに感染していたことが確認されました。目前确定其中一名患者，捌甲25号落船的香港游客，伫22号鹿儿岛靠港了后，选择了同款的旅游行程，坐巴士起身。日本厚生劳动省表示，原则上会对3000多名乘客甲船员进行14天的隔离，要求拢踮伫家己的房间。而已经感染的病人，就送去新来川的病院治疗。这嘛，互日本的国内患者雄雄增加到33人，称作中国以外上济病人的国家。记者来上报道。咱嘛赶紧来关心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下晡2点半上届新的记者会，指挥官陈时中部长说明讲，目前台湾本身是无新增加的患者，不过按武汉再倒转来，隔开观察迄244个民众内底，2个有出现轻症，但是已经送去病院看过甲检查。咱来看陈时中指挥官上届新的说明。那首先跟大家报告，今天没有确诊的案例。今天没有确诊案例。那其实，在我们本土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严密的防线，除了昨天我们从武汉接回来的一个确诊案例之外，其实从1月31号我们的第10个确诊案例，那到今天都没有确诊的案例。那检验的速度也持续在增快中。那至于我们回来的我们有在我们的安置检疫所的，有244位，有244位。那有2位有轻微的症状，那我们也是送到医院里面去隔离检疫。头拄这个记者会中间，陈时中指挥官嘛讲，因为全中国拢已经变作是武汉肺炎的疫区，所以现主时若捌去到中国香港、澳门旅游过的人士，入境台湾拢得爱在家隔开观察14天。目前全世界武汉肺炎诊断确定的人数依然一再咧增加。咱来看到下晡2点上届新统计出来患者有偌济。中国目前24366个病人诊断确定，致病过往的有492个。香港有18个病例，其中1个不幸死亡。咱台湾现主时确诊的病例是11个。亚洲这边目前日本33个患者上介济，泰国25个，新加坡24个，南韩有16个，地球南半边的澳洲嘛有13个，
另外，西洋国家这方面，德国有12名病例，美国11个，法国6个，加拿大嘛有5个诊断确定的患者。欧洲西边的比利时昨嘛验出头一桩案例，全世界计共已经有26国有验出武汉肺炎的患者了。南韩早起又搁新增加2宗案例，诊断确定患者已经达到18个。泰国和新加坡昨一共嘛拢搁增加6个案例。虽然疫情一再咧传，不过世界卫生组织当时讲，现此时也无算是大严重，所以有诶要求飞轮机暂时莫搁飞中国遐个国家，上好是继续定搁再飞。有诶赶紧按中国要再交包倒转去诶，嘛得小考虑一下。来看香港，昨已经发生头一宗因为得着武汉肺炎来过往诶患者，另外搁新增加3组毋捌去到病情咧传诶地区行大过诶病例。香港的报纸当嘛看讲，主管机关已经有咧邀议，恐惊是发生就近烧化的情形咯。香港医院管理局遐医护人员嘛继续伫咧罢工，早起因阁出面要求林郑月娥特首，都要正面回答因，全面封锁中国人入境这5项主张。外口号香港医管局的员工挂翠暗，有的甚至挂服务镜。医管局的员工定线第2阶段罢工的行动继续伫咧行，因社称有9000人参与，真侪位民主派立法会的议员也徛台支持。工会代表透早是去政府总部抗议，要求特首林郑月娥得爱正面回应全面封关等5大诉求。政府同埋醫管局已經多次公開呼籲罷工嘅人係要回心轉意，重返工作嘅崗位。要我哋回心轉意，其實係好簡單，立即同我哋公開對話，立即回應我哋嘅訴求，實施全面封關。武漢肺炎繼續伫咧炭燒，初時香港出現頭一個武漢肺炎死亡的案例，而且新增加3個無旅遊史的確診病例。香港明報指出，香港伫咧5天以來就已經發現5位病源不明的患者。香港衛生防護中心閣表示，香港可能已經出現溫型傳播，無排除伫咧社區爆發大型傳播。大家排緊呢個位係4000甚至5000個人。香港也出現買無翠暗的情形，伫咧九龍灣林興街，初時暗時有民眾過暝困伫咧路邊，但賣翠暗。初5日透早就有公司伫咧賣11000盒的翠暗，按算會小連續賣2天，總共55萬個。有冇口罩？你而家買唔買到？買到，我哋而家喺前邊等，即係有人喺嗰度攞咗籌㗎啦，已經。點解咁堅持要嚟排隊買口罩？屋企冇咩口罩啊嘛。面對疫情愈來愈激烈，醫管局員工電線主席余惠明閣一概發話，總講伫咧初7進前無得到香港政府正面的回應，無排除甲罷工的行動升級。記者阿敏真鄭玉水台北報道。咱來講新北市遮有發生3個民眾是按中國倒轉來，都要家己觀察14天身體健康的情形，結果煞去互主管機關找無人的代誌。當經過新北市民政局追查，證實講因這3個健康方面攏無過樣，當嘛攏已經佫出境對外國去了。中國各地武漢肺炎的疫情嚴重，國內疫情指揮中心為了防止疫情，除了5罷工當，只要是為中國等嘅台灣民眾，攏需要自主健康管理14天。今麥傳出新北市有3個自主健康管理對象失聯。那這個 A 是一位男子，那目前這個 A 這位男子，我們已經身份可以確定。那他表示他的身體狀況是 OK 的，他也不是我們從武漢回來第一線需要以手機來關懷的對象。那第2位男子，他是經查，他是香港人，已經出境了。那第3位這位女士，是因為她的身份證提供的是不全的號碼，那地址跟電話也都不符。根據新北市民政局統計，目前新北市累計愛自主健康管理的動態居家檢疫人數已經有253個人。若80年的2個查甫、一個查甫，是為中國學等個台灣無症狀民眾，分別佇1月25日了後為中國等個台灣，嘛依法進行居家自主檢疫14天。檢疫市府摕到身份證字號、地址攏找無這個人，連電話攏是空的號碼，這種狀況回報內政部。經過進一步調查了後，失聯的3個人已經全部出國。我們已經追他了2-3天了，那到今天已經非常確實，才知道。他有部分在資料還沒來已經出境，那有一部分資料到時候在我們追查過程當中，
他救出进来。随上根据台南病防治法规定，若是民知影家己可能得到武汉肺炎，算是违反居家隔离或者其他防疫措施的相关指示，会当罚上当3年以下的有期徒刑、拘役或者新台币50万块以下罚金。记者综合报道。昨下晡，中国河南的郑州市嘛宣布讲，所有的机关、公司行号，敢若会当留一扇门出入，这就是封锁式的管理法，原来是将近半封城咯。不过咱台湾鸿海集团甲美国 Apple 公司代工手机的生产地，正就是踮伫咧郑州市。但经济产业的分析师嘛讲，封锁式的管理定就是会影响到今年春天 Apple 手机的生产量。苹果今年春季发表会会发表新一代 iPhone SE2 的新机，不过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冲击，可能会出现变数。苹果手机上大组装厂鸿海，春节已经前开工的时间，若是伫咧河南省郑州市的生产基地，测试下晡是宣布会实施封闭性的管理，落实内防扩散、外防输入。所有东政机关、企事业单位、社区等等，敢若留一个出入口，严格控管人员出入。产业分析师认为，讲返工率可能会受到影响，嘛因为安尼冲击到苹果的产能。在终端组装的部分，有本身开工与否以及返工率的一个问题。另外，在上游的一个手机零组件的厂商，部分的厂商也会受到这样子的一个影响，而影响到整个出货的一个表现。面对郑州市半封城的状态，鸿海集团发声明告回应讲，强调中国各主要厂区2月车站全面复工的目标无变，而且认为中国目前防疫管制措施会当帮助集团复工的准备。目前中国各省市小连续宣布控管措施，包括郑州市、杭州市、温州市等等，总共23座城市实施封闭性的管理，而且佫传出讲江苏省省会南京市嘛会来实施。若是台积电12寸晶圆厂嘛伫咧南京，产能可能去受到影响。这个南京厂的一个产能，大概占台积电的一个比例，整体营收比重大概只有6%，有影响整体台积电的一个业绩，我认为是不是很大。受到利空消息的冲击，早起鸿海股价变化无济，暂时维持平盘。台积电的股价，分析师表示，受到美国 ADR 大起超过5%的带动，佮加上中国的产能占台积电的营收无济，虽无有去影响到盘中，不过股价无受到利空的冲击。记者综合报道。来讲，蔡英文总统早起接见全国模范公务人员的代表。伊也列话感谢每一个当伫咧抵挡武汉肺炎炭开的这个公务人员，尤其蔡总统佫讲要求民众徛名用健保卡买喙烟，是要互证人买较有。目前确实嘛，敢若本身有感到，也是有咧出入病院的民众喙烟才着挂掉咧。我们要让口罩可以留给最前线的防疫跟医护人员。那么可以留给需要的人来使用。那我要再次的宣导口罩的使用的时机。目前台湾并没有社区传染的个案，感染的风险很低，所以身体健康的民众并不需要戴口罩，除非本身是已经感冒生病，或者需要进入医院，或是有需要近距离的接触人群，以及长时间待在密闭的公共空间的人，才需要戴口罩。蔡总统强调讲，政府提防疫情摊开绝对是严加戒备，不过抵挡武汉的肺炎，嘛着要靠大家互相提醒甲合作。咱台湾初期是也有真侪要紧的政策要推动咧，你像培养高科技的产业人才，建设社会主体，阁有幼囡仔看顾，甲老大人长期的照护这个工作，嘛拢着要靠中央甲地方的公务人员，大家共心做伙拍拼。咱过来讲副总统的当选人大清德，访问美国华盛顿，已经有和联邦参议院外交委员会金瑞士主席会面咯。瑞士参议员伊嘛强调讲，会支持台湾和美国签自由贸易协定，加强经济上的往来。大清德伫咧参加宗教自由会议的时，嘛讲即摆是台湾和美国断交到单。头一遍有副总统的当选人和美国高阶层的官员伫咧国会山庄做伙公开露面。前副总统赖清德访问华府，要参加特别举办的国家祈祷早顿会。此时伊嘛拜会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瑞旭、梅兰德兹、贾德纳等等的参议员。参议院嘛发布新闻稿，欢迎台湾的副总统当选人来访。瑞旭表示，会全力支持美台双方探讨签署 FTA 的可能性，嘛期待甲新任政府会当合作甲真密。贾德纳是搁一届强调，美国国会会伫咧台陆法等等法律的引导之下，继续替台湾来发声。嘛对 WHO 排除台湾
湾表达关心。另外，赖清德嘛甲参议院金融委员会主席格拉斯里来会面，所落来参加宗教自由研讨会议。这是台美断交以来头一届有副总统当选人甲美国高层共同出席伫咧国会山庄举办的公开活动。美国宗教自由大使布朗贝克阁讲，这是真有历史性的时阵，嘛欢迎赖清德来。啊，毋过中国国台办针对赖清德访问美国是提出抗议，搁一解强调讲，毋通伤靠势外国，若无会家己承担无好的结果。中国嘛继续伫咧 WHO 的执委会面顶压迫台湾的国际空间，由邦瓜地马拉发言感谢台湾伫医疗方面的支持。中国说伫咧答辩的时阵，讲台湾是中国的，啊，毋过瓜地马拉嘛发言反击。台湾地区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中国代表团希望通过主席要求有关国家在今后的会议中停止炒作所谓台湾问题。台湾是我国的一个重要的卫生保健伙伴，我们只想重申这2点。瓜地马拉发言了后，主席随采是结束会议，累计2天会议，包括施瓦蒂尼、巴拉圭甲瓜地马拉拢有替台湾来发言。外交部嘛针对中国阻挡台湾加入去 WHO， 而且伫咧发言时阵挑故意插嘴，提出不满甲抗议。总统府嘛强调讲，台湾无应该是健康频道防闹交的一部分。记者综合报道。咱嘛来关心台湾各地头前线上界新的消息。去年11月，一个29岁姓陈的男性，家己无透露，所以怀疑含伊有生囝，毋过无结婚登记的女朋友，和别人咧偷来暗去。竟然出手杀死对方，佮将因2个亲生的双生囝活羌死。检察官当时以杀人罪将伊起诉，佮特别引用黎巴嫩的诗人吉布伦的文章，讲你的囡仔毋是你的，迄是生命本身的一款愿望。啊嘛望法官就要将伊判重刑。伊就是姓陈的凶嫌，开始趁钱饲规家伙啊，同伊姓陈女友，佮用洗衫机翕死亲生的双生仔。台中地检署侦查终结，以杀人罪甲伊起诉。死者家属希望法官会直接判伊死刑。那当讲无那只，就来在电视看也袂啊，应该快判死刑，爱判无期徒刑哩。家属非常的气愤，凶嫌无照顾亲生的双生仔后生，佮互查某孙仔一个家己趁钱饲规家伙仔。案发了，凶嫌的家属嘛无任何人来表达抱歉。承办的检察官家己嘛有囡仔。嘛，常常接触到特殊境遇的囡仔，表示有同款的感受。在起诉书内底引用了黎巴嫩诗人纪伯伦的文章《囡仔》，内底讲你的囡仔毋是你的，伊是生命的囡仔，是生命家己的愿望。伊虽然是透过你生出来的，但是并毋是为你出来的。因虽然家己做伙，但是却毋是你的。检方指出，姓陈凶嫌恶性重大，建议法官求处重刑。检察官也特别要跟法院来分享黎巴嫩诗人卡里纪伯伦在散文《孩子》当中所提及的一段话。这个案件犯罪嫌疑重大，而且恶性也十分重大。那向法院呢请求从重量处其刑。叫检方起诉29岁姓陈的男子，去年11月初杀害了杀死3个人的命案。检方指出，凶嫌犯下杀人罪，杀死亲生的后生。更加是抢走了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儿童自出生就有的生命权。透过感性的散文文章，嘛希望提醒做人父母的爱尊重囡仔的生命权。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讲中部的消息，台中市的捷运绿色支线有案算要烫彰化，结果当彰化县政府、市公所，还有交通部，大家意见煞无相同，甚至彰化市东区发展促进会这个团体，嘛提出另外一条建议的线路。因为一人一片理，彰化县政府早起就召开协调会，望讲赶紧打合众人的见解。各位民众来彰化县府夜排登前，而且递交登前书，因认为目前台中捷运绿线延伸到彰化的现有方案，路线伤过偏僻，根本就无考量到东区的人口，也有生活便利性。要求县府应该爱甲路线往东边刷。捷运是属于大众运输系统。跟高铁不一样，我可以开车去高铁搭高铁，但是我总不能说我开车去搭捷运吧。彰化市东区发展促进会指出，东区目前已经有9万人口，但是捷运路线并无进入核心区，本来应该便捷的捷运煞变甲无便利，安尼规划设计根本就是有问题。有民代嘛认为，捷运应该要甲都市计划做同盘的考量。彰化的东区的这个扩大都市计划也在进行中，所以我是希望说，既然
扩大都市计划，未来可能会区段征收或者市地重划。既然要做，就一次把它做一个通盘考量，一次把它做到好，而不是先一般大家在说的先求有再求好。就是要来开一个我们的会议，那研商这些过程我们把他们的疑虑全部把它看看能不能在这个会议中解释清楚。好，那凝聚我们彰化县的这个共识之后，赶快给台中市政府一个答案。目前包括彰化县府、彰化市公所、交通部，还有民间，总共有4种版本。其中市公所甲民间的版本，拢希望会使刷位当平。彰化县府表示，路线东移的可能性已经做过评估，但是包括征收、经费等问题，可行性并无悬。希望会使赶紧甲各方讨论出共识，才会使予台中市政府，搁再向交通部提出小心的申请。记者彰化综合报道。咱过来讲，台南市政府进前伫咧建设西港外环的道路的时，因为牵涉到西港糖厂的具体记录敢有要保存，有暂时停工一站。虽然去年年尾有搁继续动工，不过争取要保存具体记录的团体早起嘛上北，去到总统府、内政部、各文化部陈情，争取讲就先停工。因讲唔通旧时的历史文化若破坏去，别日仔要反悔就袂负气。伫台南已经控制6年，反西港外环道不当开发自救会，即届北上总统府陈情。文资身份还未定，文资身份还未定，唐铁已经去投胎，唐铁已经去投胎。来声援的环保团体指出，台南市政府讲为着要改善当地交通，必须要兴建西港外环道，但因认为会当节省的交通时间有限。它正面影响可能就只有可以节省不到1分钟的行车时间。除此之外，我们要付出的代价是要上亿元去做这个道路的开发。自救会指出，现有的4线车道规划会破坏已经存在的西港糖铁遗迹。嘛指出，文化部已经建议应该变更成2线道景观道路。在这种情形之下，更加应该坐来好好讨论，唔通去要动工。这样子的变更设计方式会掩盖掉大部分我估计差不多60%的西港线糖铁。对，那这个就是凸显出地方跟中央不同调。最后，自救会成员为台北宾馆一路弄过，行到总统府陈情，接下来要搁前往内政部、文化部等单位表达诉求，呼吁地方马上停工，先举行跨部会会议，讨论了后再来推动，才袂造成无法度挽回伤害。记者林俊美、林志坚台北报道。咱过来讲6都的桃园市桃园大园仔海岸边，这2天有渔民发现讲，规大片乌骨胶的油袋卡伫咧报岸顶。早起环保局已经委托人去清理，民众嘛咧猜测讲，迄就是中油的油管有漏来所致，背面是石油无侦查。环保局这边是讲，稽查人员已经有采样登去要化验，1个月内就会查明结果。一大地乌乌定定，唔知啥物物件，好亲像是原油，就安尼黏伫个布花顶悬。再去趁海水退流，加上最近天气寒，油污结归完，桃园市海岸管理工程处赶紧找来委外清洁人员，赶紧清理，才袂污染。一点一点把它敲掉。它这个是要天气冷比较好处理吗？它比较硬，比较好处理。它那个应该是属于原油，现在天气冷啊，它凝固起来就变成一块一块这样飘到海边这边来。天气热的话，它就溶解，就会跑到石头缝里面，那又更会产生污染。进前渔民发现大园烟花出现不明油污污染烟花的石头，通报市议员，马上邀集环保局、准头里大园鱼苗班护港协会、甲中油各单位到场会勘，也要求中油爱负起责任。现场中油跟环保局这边都有完成相关的采样，那后续送验，预计一个月之内会把它整个送验的状况会确定出来。针对居民质疑是中油输油问题，环保局海关处表示，中油甲环保局稽查人员伫现场采样早等化验，等待化验结果出来，确实证实是中油的问题，也依法处理。中油也检讨运送油品过程中是毋是有啥物所在需要改进。记者综合报道。咱话来讲东部台东县外销中国的往来设客，嘛有去互武汉的肺炎影响到。
台东县政府昨就调集农会甲农民的代表来商议，伊来讲要补助外销的运金，本地1公斤3块，另外要搁加3块，安尼来加强贸易商采买意向。二来嘛要招募网络的店家，找出销国内的线路，搁有邀请一寡企业来捧场，帮助农民尽量减损失寡。台东县政府因应武汉肺炎冲击往来7客外销中国，决定伫农委会补助外销运费，10公斤3块，搁加3块，拢总6块，提高贸易商来收购外销。提高部分的集配中心已经有少量的收购准备出口。毋过有错误的信息指出，台东的往来7客已经落到1斤10块。台东县长姚庆玲提出严正的指控，目前无这款的计销。您有卖10元的市价，所有的10元市价，台东县政府全数收购。所以我们在这里做一个严正的价格上的澄清哈。县政府将会在从今天开始哈，为期3个礼拜，我们会加码补助每公斤3元啊。这个运费的补助哈，能够有确实落实的时候，那贸易商呢，他的一个收果的意愿会提升。但是农民认为，补助运费敢若对贸易商有直接的帮助，对农民帮助无大。政府做安尼代志嘛是较正确吼，但是农民也是受害者，所以农民无直接的帮助。县府统计，目前农会稳定的收购价1斤35块，比往年落10块。计销确实有受到疫情的影响，农民希望政府会当考虑更较好的对策，做伙补贴农民的损失。县府表示，会搁请电商媒合国内市场来卖，而且呼吁企业来收购，减少农民的损失。记者做报道。自明仔载开始买喙罨，就要徛真名正姓，早健保卡去健保配合的药房才买有。等到药局已经开始咧计划人客要安怎排列、安怎算数，才袂时到乱吵吵。不过因为这阵政策是真赶紧，验健保卡登记的电脑系统到打哪枪也未开放，有的药房喙罨嘛也未寄到地。药师工会等着赶紧咧和卫福部讨论，将代志拍算大成。他只能领1个礼拜，对，1天1个就7个。喙罨是免贩卖，搁爱1天才上路。前一透早一直有民众到健保药局问，卫生药局家己做好号码牌，嘛伫门口规划临时柜台，拍算全家动员，应对第一天要来买的人。健保卡哈，慢慢收到那个刷卡机刷卡完以后，按照号码一个一个慢慢花。一个人会使买2片，大人加囡仔1天250个喙罨，同齐爱面对150名排队民众。药局无希望出现混乱的场面，不过有的健保药局对卫福部的名单还阁查袂到家己的名，有的嘛烦恼第一天上路柜卡有问题。因为时间太赶，所以有的都还没有秀在上面，所以我们也是觉得蛮疑惑的，怎么会没有在名单里面？但是我遇到一些卡片损毁啦，晶片已经被污染或氧化了，那如果这样没办法过卡的话，那这个case 是否可以很正常的完成这个流程？药局有烦恼将问题回报给药师工会，全国药师工会联合会目前已经做出公版的号码牌，会使给药局印出来用，嘛继续甲卫福部讨论各种可能的问题，甲应变做法。目前还没有真的很顺利的完成，比如说健保署的网页，我们可能还没有办法进去实际使用。那第二个就是口罩还没有收到。卫福部表示，6号东港会有新的系统，让民众查每一个药局喙罨的数量，但政策紧急上路，药师工会希望一切顺利，嘛呼吁民众不一定爱抢伫第一天一透早就买到，以免有状况的时排队等伤久。记者王家昌、郭建准综合报道。喙罨真正欠，等到连台病院嘛开始咧管制喙罨的用途，医护人员一个人一天敢若会使领1袋到2袋。另外嘛有私立的医疗院所咧表示讲，小因目前一天就要消磨1500个喙罨，按起来剩无10天通好用，声句，望政府就要赶紧倒设法。武汉肺炎疫情继续炭烧，喙罨是真歹买，就连医护人员拢大喊喙罨无够用。台病院即摆也开始管制喙罨分级配发，除了第一线临床医护人员一天发2片喙罨以外，其他员工可能一天发1片来使用。第一线的话，因为他是我每次进出隔离病房，他必须要换一次啊。那个目前是还可以，可是这个情况会变化的啦，可能持续多久我们目前也不清楚。不止公立病院欠喙罨，
基层医疗院所也表示，喙癌库存量已经无济。以康宁病院为例，目前喙癌库存量只有14000片，若是以每天300到500名员工使用，一天使用1500片喙癌来算，根本是动不到10天。台湾目前没有社区感染，一般的人戴口罩，你可以戴布的，甚至没有关系。那你自己有感冒或者咳嗽，当然最好是用医疗用口罩。国内喙癌卫生也表示，过年之前每个月会为中国大陆进口100片喙癌，供应国内50多间医疗院所。不过受到武汉肺炎影响，对华工厂喙癌拢被紧急停用。工厂表示已经断货，无法度加订，所以台湾卫生只好将库存留给病院使用。医师呼吁中央应该重视医护人员的喙癌需求，也提醒民众喙癌正确使用方式。只有看病、陪病到呼吸道症状人，才需要挂喙癌；健康人无需要挂喙癌。记者综合报道。即阵唔那喙癌买无，消毒咧用的酒精嘛真欠。来看新竹市一间诊所，放点洗面间内底，一罐咧互民众触手盘消毒的酒精，煞去互人偷赶走。诊所方面当就提醒讲，民众实在毋免过头惊吓，都要将酒精留互去病院看医生的患者，啊，佮有日日伫咧治接病人的先生甲护士，嘛较有影。我们本来厕所这边有放一个酒精在这里。我们刚来诊所内底，后来看病的病患所使用的消毒酒精，就安尼规罐叫人提走去。如今诊所只剩一般的洗手液会使使用。武汉肺炎疫情引起防疫用品出现欠货状况，现当然真正需要用的所在，酒精都叫人提走去，民众是感觉介离谱。非常夸张，而且觉得在这个就是疫情这么严重的情况之下，就会觉得大家都人心惶惶这样子。比警察有准备啊，所以我无需要。在快下诊的时候，同仁说，酒精不见了，就觉得很压抑，然后就觉得说，怎么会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说，大家可能过度恐慌了，所以就民众可能自己觉得说买不到酒精就去顺手就天阳，所以我觉得这样是不太好。诊所呼吁民众唔通因为武汉肺炎过度惊吓，同时也希望大家把酒精留来诊所看病病患以及第一线医疗同仁。那把酒精留给第一线的医疗人员，口罩也留给第一线的医疗人员，不要过度囤积。好，那因为你过度恐慌，你就会过度更让大家更恐慌。武汉肺炎疫情不但造成全台喙癌欠货，就连消毒用的酒精也真歹买到，只想袂到真啊变做贼仔的目标。警方暗算后续改用电动喷酒精的机器，较免酒精去叫人提走去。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因为全国高中以下的学校寒假要按到2月24才结束。加休这2礼拜，家长若要顾囡仔，是会使甲公司请防疫的照顾假，不过会使允准请假的范围，却无包含目前已经开学的私立幼稚园遐的家长。早起教育部潘文忠部长就讲，已经有含各部会咧研究这层问题，要尽量斗解决。挂喙安听老师讲故事，私立幼儿园囡仔真欢喜，只是因应新型冠状病毒的疫情，有家长直接甲囡仔请假。我们通常请假的家长，我都会问说怎么了，为什么请假？然后他有直接大概有2位直接就说我要请防疫假这样子。劳动部已经指出，防疫照顾假是针对延后开学未赴的家长，因为私立幼儿园已经开学，需要家长请的应该是家庭照顾假。教部长潘文忠透早表示，已经甲相关部会研究，偏向予需要家长嘛会当适用。各种的考量，那希望还是留在家里来照顾。那这部分呢，应该要来适用12岁以下有因为幼儿去照顾提供这个防疫的照顾假的这样的一个适用的对象。因为中小学2月25开学，大学2月25了后才开学，教育部是整理政府甲民间网络的学习资源，予学生来学习。台大教授叶秉成领军的拍建模平台，针对国小1年到国中3年，规划2礼拜课表会当学习。有一个功课表，所以只要照这个课表，其实接下来这2个礼拜，每天他会做很多蛮充实的学习，这样子。提出这个寒假辅导课程，以这个会考的范围复习为主，我们会去每天会规划不同的课程。
叶秉成认为推动数位学习真侪年，甲中小学来比，大学挑战真大，因为无法度涵盖所有的课程。即马因为是非常时期，然后开学，目的卡大学老师会当开始学习用软体来互动教学，学习的进度才袂落后。记者徐新志明台北报道。实在做人父母的，有通替这幼囡仔会当利用寒假假休的时间去校外。去教外行搭嘛是好代志。咱来讲台中雾峰社顶日举办挽菜头的活动，有真侪做人是大人的，就专工带囡仔去参加。现场阁有咧教人做菜头粿，就是望讲民众新年来家己挽菜头、做粿、食菜头，嘛通好有好菜头。一片千人人的田边啊，有真侪人排队伫遐等。原来大家是要来挽菜头，大人囡仔伫田里兴起起要找大条搁水的菜头，通好转去夹菜。不错啊，蛮热闹的。请阮遮吼，阮遮的志工啊，甲阮遮乡亲共同吼来体验着吼农村啊，带囡仔来佚佗挽菜头的趣味。李柳林丽珍表示，台中雾峰万丰里是农村型的社区，这款菜头是农民趁稻啊收耕的时阵种的。等到会当收成的时，就会当互社区的居民利用挽菜头来活动交流。除了挽菜头以外，社区的妈妈嘛伫现场教做菜头粿，邀请民众做伙对精米煮菜头丝一步一步来。在煮的过程当中，还阁一直拉菜头粿才会拿来拿去。虽然程序是真复杂，算是传统的好滋味。磨迄个米浆，啊，这菜头炒好的时候就下去煮。煮一煮就要泡那个米浆，蒸的时候还要再稍微搅拌一下，那个萝卜糕才会 Q。因为食菜头代表要讨一个好菜头，而且佫是用家己对田林挽起来的菜头，佫较有意义。希望家家户户拢会当伫新的一年有一个好菜头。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佫好，国情解说两句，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新年食菜头有好菜头。咱讲上元正月15，头挽葱会嫁好翁，头挽菜会嫁好婿。国情我哪想到有一条真好听的台湾歌谣。这条若曲奏落，相信讲所有朋友你一定会知。古早讲叫做国庆调，即马流传叫做雪梅思君。你讲国情啊，雪梅思君迄个悲的，迄个伤心的。对啦，按正月唱来到12月，煞毋知讲正月算来春酒芳，家家户户问莲红。红男绿女满家巷，野心正心轻松，只有雪梅仔心沉重，牺牲青春互花丛。为君守节毋嫁翁，甘愿来酒挂一世人。毋过国情即马要讲另外一条同款用雪梅思君的调，叶俊麟先生作词，台语的老歌，这是张淑美所唱的《初恋梦》。一对正月15上元节就开始暗恋，一直暗恋来到8月15，歌词写起真好，咱做伙来甲研究一下。见面歌词头一拍讲，正月15元宵暝，炮声锣鼓喜冲天，人灵人屎满街市，自透早到深更。迄日阮来见着伊，一时心头乱秋味，见笑规面红记记，真可笑。毋知伊名字，咱知影讲叶俊麟先生是台湾歌谣的名作词家，伊捌写旧情绵绵，捌写淡水暮色，捌写悲情的城市，捌写可怜鸾花再会吧。爱写这条张淑美所主唱的《初恋梦》，按正月15，你看迄个景，就是写出讲古早的女性，罕得几时会当出来外口看风景，看到人灵人屎满街市。迄日正月15，迄日阮来见着伊。一时心头乱秋味，结果吼说见笑真可笑，毋知伊名字。自安尼想诗来到5月初5白灵船，搁想诗来到8月15中秋暝。歌词第3拍，搁再捡出来甲你参考，讲8月15中秋暝，清风吹来清凉味，红男绿女满满是，在山仑赏月圆。迄时月光照着伊。利用无人来看见，向前行我伊身边，想要问声煞吞落去。叶俊麟咧写歌词，拢会留一个，互你留恋，拢会留一句啊，互你想讲到底剧情安怎样变化。
想死暗乱初恋的心情，一直来到8月15，谁知影讲这个女主角规条歌唱煞，迄时月光照着伊，利用无人来看见，向前行我伊身边，都开喙8月15安尼，对正月15上晚暝，想是来到中秋暝，想要问啥煞吞落去，这就正正是初恋的心情，正正是初恋梦的光景。过来，国政要来甲你报道，农委会农试所协助婚林卖寮，美国椰仔菜业者开发低度仪器菜色鲜度的技术，目前已经会当冻甲28天拢才青。因为有这款新技术，早起咱婚林的美国椰仔菜嘛正式启程，要销对沙烏地阿拉伯去，望通拍开亞洲以外新的市場。工作人员无用精力，项目阁有装箱拄食采雪苇仔菜，阁送入去冷链库内底，互伊伫上短的时间内底降到一定的温度，达到延长保鲜的效果。这款冷链技术会当保存苇仔菜28天长，互业者旧年相信出口苇仔菜到沙烏地阿拉伯，希望开发新的市场。我们在储运的过程，甚至可以卖到更远的国家。那在去年的时候有开始试行，就有发现说这个。就是去到那边状况也都卖得还不错，所以今年就有在接到这个订单。卖寮苇仔菜业者表示，目前一家农民客作苇仔菜面积大约是330公顷，一档会当生产1万吨的苇仔菜。不过过去大部分是销去日本，阁有韩国。今麦透过农委会农试所技术辅导，延长苇仔菜保存的时间，采购正式销去沙烏地阿拉伯。冷链技术的成熟，所以我们台湾的美生菜的品质非常好，所以有机会到中东市场以后，未来会持续。那这一次是20吨的这样的一个量。那如果首航成功之后，那我想沙烏地阿拉伯以及其他中东市场的消费者喜欢的话，那未来就会变成是我们固定的外销的一个重要的市场。农委会表示，冷链技术会当让青菜损害降到上低，让本地脆弱苇仔菜维持品质，而且销去更较远的国家。未来嘛可能像是销去美加，阁有欧洲，开发新的市场，帮卖寮在地农民增加收入。记者综合报道。公元1624年，荷兰人开始入来安京港统治。过2冬2024年，正正就是台南开城400年。台南市政府当然和成功大学合作，按去年6月就开始举办荷兰人所起的日兰遮城，阁有当时的街市历史的调查甲研究。早起伊嘛特别公布初步调查的结果。一块一块完整的石头，甚至阁有冲刷过的分野。台南石门国校当中的考古点，就是依序乐兰做成海岸线的基准点。去年成功大学考古团队开始伫湾大湾市镇开挖3处的地点，透过史料的比对、特度的测量、考古的发现，按照目前挖出来的成果，除了找到海岸线，嘛确认乐兰做成的遗址是真完整。这对画出400年前的城市纹理以及空间的分布有真大的助益。说明我们整个安平旧的热兰遮市镇，或者是旧的大园市镇啊，下面的所有的地层都还在。我们有可能透过考古发掘、文献比对以及其他科学的研究，把这个资料全部处理出来。我们几乎可以告诉世界上的人，台南在17世纪是世界最重要的城市。1624年，荷兰人来台建造乐兰遮城，400年来各族群伫这个土地共生共荣。而为了纪念2024年台南建城400周年，去年6月，台南市政府甲成功大学是合作，开始启动乐兰遮城的研究计划。第一个，在保存古迹完整面的前提下，能够再做更多的探勘，能够让更多的这个古迹的样貌能够呈现在我们这一代以及下一代的子孙的面前。但是在这个过程，因为在学校，所以也会跟学校进行一些所谓的教育推广的工作。那么我们也办理了种子教师的这样子的一个课程，把这些考古的知识，还有整个所谓的如何用科学的方式来连接过去的一个历史。台南建城400周年的纪念活动是一直在展开。台南市府表示，目前是完成各项的调查研究，包括赤坎楼施工再现计划，以及乌山头嘉南大圳再造历史计划。除了要讲400年来台南的历史进程，嘛，互台南以及台湾去互世界看到。记者王振云台南报道。
咱台湾大大小小现代舞台剧团，上届无几百团遮济，这阁无包含外台歌戏团甲布袋戏团哦。总共遮个无前无后剧团的人员，拢是用家己的青春岁月，开创出对戏剧的梦想，完成心愿。阴暗10点，公视台去台《青春咱的梦》这个节目，特别招观众朋友做伙来看这段戏剧工作者的故事。戏剧是演员将故事情景以对话、歌唱等等的方式所表演的艺术。伫淡水的青少年表演艺术联盟，因透过戏剧来陪伴17、18岁的囡仔，伫教育体制以外的环境，引导因探索家己的才华。透过剧场表演、戏剧表演，学习甲别人有合作，安尼你才会当完成你家己的工课。啊，咱为人甲人斗阵，互相做工课，会当学习的物件会比咱伫咧读书伫咧课本内底学习到的搁较济。戏剧互这群少年家得到无同款的人生经验，伫咧家己推销台语戏剧的阮剧团，这几冬来招募驻备团员，安排训练，思考安怎互民众更较了解台湾在地文化。你要学晓功夫，就是讲要安怎，只一个人拢无，你有法度化甲人规个拢往外过来，对你有兴趣，对你有了解，就是你要为这个所在练功夫，而且迄是定期的，你2礼拜都要一次，其实对因来讲，迄个压力吧挑战真正是真大。现代戏剧融合音乐、舞蹈等等的元素，展现多元的面貌。伫台南的鸡西町舞蹈剧场，以民族舞蹈做基础，结合历史和生活文化，创作出有台湾底蕴的作品。阮就是讲，其实毋是要为着阮家己咧创作，阮咧创作内底是真想要介绍大家2种物件，就是第一种就是台湾文学，啊，另外第2种物件就是台湾的历史甲台湾的文化。伫剧场拍拼的遮个人，除了追求家己的理想，伊嘛坚持将艺术人文的精神，也佮有台湾文化传承落去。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因为东北风影响，今日东半部佮有北部，一寡角头拢有低站的雨水。啊，那温度是北台湾有较凉冷，中南部就要注意日甲暝气温的前差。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地头详细的资料。北部16度到19度。中部18度到24度，南部20度到28度，东部17度到23度，金马平湖12度到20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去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多谢你。